Hello，我係黃妍啊，係咪準備好一齊嗌啊？我聽到你哋好準備喎，咁我想要全部聽到晒你嘅聲㗎，嚟咯！後面嘅朋友我見到你哋㗎，旁邊嘅朋友，蝴蝶蝴蝶，你學會嗎？還是怕你沒法跟點談？岩石會爆，你也學會嗎？屈一聲不發似四個笨蛋，而前面有我，誰默契嗎？大膽識穿你眼神與挑剔的想法，暴躁令你亂咬牙，期待令你眨眼。如果必須修飾嘴邊的想法，讓你太哭腔。如果必須精一心的戰詞，如果溝通是心理學，想解釋心中洶湧的感覺，你教授詞嘴巴很乾，但你擁有明白大笨蛋的我，情緒接近你嗎？誰話你遠？